位超强人肉音箱，最强推荐。我今天要推荐一个最强的乐器。yes， 他就是我要推荐的乐器 G-Mix， 台湾最强 B-Boxer， 他一个人就可以取代一个乐团。随时随地都在制造声响的最强人肉音箱 G-Mix， 节奏口技就是一种模仿敲击乐的表演，借由快速转换不同声音，一张嘴就能同时发出数个乐器声，如同一个乐团同时演奏。目前就读台湾大学的 G-Mix， 今年3月参加了世界上最大的 B-Box 比赛之一 Grand B-Box Battle， 每年由瑞士举办，比赛规模相当于世运会。今年就募集了8000多位来自世界各地的好手报名，而真正能站上瑞士决赛的人只有8位，其中1位正是 G-Mix。究竟他的 B-Box 有什么独特的魅力呢？他自己平常在家会就自己用嘴巴研发一些新的声音跟特效，每次听到他表演都会有不一样的感觉。就我跟他学了很多次，但是练不起来。例如说二胡其实想象中没有想象中那么难，它就是念练习的过程中某一个时期，那个时期就是整天几乎所有的心思都在想我要怎么就是创出新的东西。我在大众运输工具上面练习的时候，练到出神，然后等到我回神的时候，发现全车都在看我，那我自己都还没有发现。从单音出来练到我可以把它加到表演里面，大概也是花了大概半年左右吧。今日成就不只是长久练习的成果，其实还有过一段家庭革命呢。因为爸爸就是本身是学历很高，他念到博士，所以也希望我就是朝这比较正统的路线发展。G-Mix 的 B-Box 竟被父亲视作是不务正业的旁门左道，那系上同学又是怎么看他的呢？台湾要靠这个赚钱，应该比较难吧？纵使不被人看好，任凭所有人笑骂 ，G-Mix 相信节奏口技总有一天会被世人认同的。而今天他能得到鉴定团的肯定吗？掌声！每一岁强 G-Mix， 太夸张了吧？这个你一个嘴巴一个鼻子怎么做得到啊？对啊，花了蛮多时间在练习。刚才我们讲到2013年的这种什么的 Grand B-Box 的 Battle 前8强，之前世界上有8000多人报名，真的吗？其实没有到报名啊，它是就是大概总共在玩的人数大概是这么多。为什么麦克风都一玩的人数，定要这样拿？全世界玩的人数有这么多，麦克风一定要这样拿，对不对？这是习惯，习惯包麦克风头，因为他要包啊，否则他都淹水了，你知道吗？可以现场拿这样子，对不对？对。所以这个比赛算是 B-Box 的界面最 top 的比赛吗？很具代表性的比赛。哇，那你可以进到前8强啊！你比过多少次？这种世界性的，这是第一次入选，那之前都只有比台湾区的。一般人表现的学的好不好学？一般人一般人的话，其实这个东西没有所谓天分限制，就是有嘴巴都可以。来，你教他。有嘴可以。对啊，这个就是，这很好啊，这很好，节奏是稳的。是周杰伦教的，对，普兹克还是普兹普克？普兹克，不是普兹普克。
你说我节奏性很好，对不对？对，很稳，蛮稳我的。节奏很好，有点紧张你。瑟琳娜呢？脸红一起瑟琳娜呢？啊！不要讲这些啦。教我学一招简单的嘞。简单的，我蛮喜欢教人家，就是一个东西叫声音同步，就一次出2个声音。哦，一次2个声音，好嘞。那这个就是这个厉害会，只要会弹舌头就好了。然后再来是鼻子哼音。对，然后做得到嘛？然后再来就是带旋律，例如说。等一下，摄影棚跟法会是不一样的，你还好吧？为什么要这样子？让我们这一个。因为那个木鱼的声音蛮像的，我觉得蛮好玩的。哦，对哦。你可以去把刚才那个雅丽找回来吗？你们两个很适合做一我胚啊！帮他演奏的，他在那边不断的开下去。都会了吗？都会啦。沈玉琳准备。不要口你是有多少口水啊？你在吃酸梅的？你是有在蓄口水啊？你在呢喃什么？在娇嗔什么啊？不是啊，你烂透，你比沈琳娜还烂。我本来是要用踏雪寻美，后来发现都给搞哎，我还是用那个观世音啊。好烂哦！东西嘛，感觉你大不敬，大不敬啊！屈家瑞换你。哎，他会了。我换一个。好蠢哦！这是什么啊，老师？哪首歌啊？这什么歌啊？你在弄哪一首歌啊？儿歌吗？对啊，雪人他怎么不见了？雪人怎么不见了？哎，哪有？但是罗时丰大哥真的会了。哦，口水都会。挖洞给我跳。你弄嘛，C 木兰讲来，C 木兰讲对。请讲评。我有弹，都有做到同时啊，只是就是没有在节奏上面啊。这个有。可是对节奏跟喉腔。没有说，但 Selina 为什么动作会怪？不会啊，你就没有这样，Selina。他练了7年嘞，我们才看7分钟哎。别为难我了。看来什么声音都难不倒我们人体音箱 G-Mix。但是当 B-Box 遇上台语歌，会发生什么事呢？马上请来台语歌天王罗时丰跟 G-Mix 来一场最强跨界合作。C 妹按奖，请。西妹的安将，西妹的安将，手指对飞。好好听哦！吹起那白白红红的小嘴，目睭那会讲话。西妹的安将，西妹的安将，土比天长的月。天的笑容实在真古锥，害我忍浪世。高潮。我来叫一声小姐，你到底爱的是倒一个？这么改？我世甲缘投股票客，已经无得找。这样结合好像不错哈，而且这样编整感觉变成一个很新的歌哎。对呀。谢谢，好特别哦！谢谢。这首歌就注入了新生命，比你原来那个好听多了。对，我突然觉得我好像变年轻了嘞啊！对啊。鉴定的时刻又到了，听完时尚版的 C 摩亚奖 ，G-Mix 的才华应该是有目共睹啦。但是这样能不能通过我们鉴定团这一关呢？最强鉴定团，请决定。非常厉害，这是 G-Mix，
是我们今天的最强大国民，他算不算够不够格呢？恭喜全数通过！恭喜恭喜！来，从小优开始来。我觉得我真的很想跟他认识，因为认识他根本就不用去 KTV 了，他就是乐队啊。对啊，随时要唱什么歌，马上什么歌什么 key， 哎，对，恋人未满马上来，连 key 都可以定 key 耶。对，是单身吗？没有。再见。曲一下，小曲曲。我们听过很多 B-box， 我也听过很多，可是你的我觉得是艺术性最高的，因为刚刚那个其实非常抽象的一段，你没有要视角展现什么。然后它的可能性很大，你没有真的要炫耀什么技巧。然后我喜欢你的手，好像你信手捏来，你要什么声音它就来，好棒！你刚才这样捏一个进来，捏一个进来，捏一个，我觉得那感觉非常非常过瘾。所以我就很想从后面抱你，你知道吗？但是我看到没有人往前冲，你不觉得吗？你不觉得他有魅力？就刚刚那一段超有魅力的，对不对？就什么都就是很容易，他就可以出手，请展露熟女的矜持。对，就是因为熟女才不要矜持。其实这几年来我评过无数个 B-box 这种，当然因为我也知道他的实力所在。他确实啊，你为什么？你凭什么玉林哥？你到底凭什么？评过无数个 B-box？你连踏雪寻美都不会。为什么？你到底为什么能够？连 Selina 她个性那么温柔的人，她都看不过去。生气了，没有那句话太过。各位，人神共愤啊！好的教练他未必很会打球嘛，不要说评 B-box， 那国标舞我也常在评啊。你到底凭什么？还可以弹真正严肃的歌唱大赛我也在评啊，对不对？这就是好的教练嘛，对不对？哎呀，你赶快讲啦！那我一直说，那他的实力我也很清楚。老实讲啊，因为他的厉害在什么地方？他会的很多音色是别人做不来的。好，我估计我帮他算过，他至少30种音色。好，那很多人每天都比比宝宝，他永远都是比比宝宝。那不是爆米花。很多人比比宝宝，他没有办法去。你到底凭什么说人家节奏感很好？我说很多人他们比比宝宝，但是他没办法掌握节奏。好，甚至于他连那个音感，有的时候跟人家合作的时候，像刚刚那个罗时丰大哥，很多比比宝宝的人他是抓不到他的 key 的，好啊，对，所以我一直说他有，所以 B-box 在老师口中变成比比宝宝，的确有 B 有波，有 B 有波，他是很有音乐性的，好，而且他是不断的在开发新的音色出来的。非常谢谢你讲得很好，来下一位杨鹤群先生。我是觉得，如果我是建议安密老师啦，哈，如果他脑筋动得快的话，他应该赶快跟他做一个异业结合，你知道吗？我跟你讲，拉击次要敌人，打击主要敌人，他才可以维持他在综艺圈里面的霸业，对不对？阿密老师真的有威胁性了啦！阿密老师慢走啊！阿密啦，走了啦，我们需要你啦！先叫车再走啦，这边不好叫车。阿密老师别走，少了你我们该怎么办？G-Mix， 你有没有考虑往综艺圈发展啊？音效界欢迎你的加入哦。